台长告诉大家，要消除烦恼，几个比较好的方法教给大家。这也是师父在啊，这个马上就要迎来新年之前呢，给你们的一个礼物吧。首先，对外面来的干扰和烦恼，还有一些辱骂啊，让自己非常的不开心，用什么方法呢？学会用自己的内心来回答。内心回答什么呢？比方说人家说你这个人啊，这个人真的是很坏啊，你这个人啊怎么讲你不好，你用心来回答。观世音菩萨，我对得起他的，我真的没有伤害他，我没有做错过不好的事情。这样你内心将所有的别人外界对你的烦恼和影响，你已经在心里全部回答了，那么你的心里一切都结束了。所以人间烦恼会随着你的内心的回答而像把烦恼像垃圾一样抛开，你抛出你的外心，把心就抛开，然后将回答的意念存在你的心底。所以当别人再骂你这句话的时候，你就自然的有一个正能量的声音出来。比方说别人怀疑你偷东西，你观世音菩萨，我没有偷东西，我真的没有，存在心里，你回答了你就不会烦恼了，然后存在心里，你的正能量就拥有了。这是一个很好的方法，用自己的内心来回答别人给你找的麻烦和烦恼。另外让自己的心非常重要的就是想象明天我将要做的很多好事情，开心的事情，这样你回想过去任何一个令人开心的时光和事情，你的心中也会充满着正能量。所以当一个人烦恼的时候，你就想我明天后天还有很多好事情要发生，很开心啊，对不对啊，那就越来越开心，是这个意思。还有呢，要懂得要有感恩心，当你受到委屈愤怒的时候，你不要难过，你委屈你很愤怒，你心中要感恩他，感恩他给了我啊一种啊境界，让我能够把恨心放下，因为我没恨他。感恩菩萨啊，能够让我懂得怎么样来处理这些烦恼心，让我懂得把自己心中念头不好的念头全部扫光。所以这样的话，你正能量慢慢的就会在心中长存。如果你心中烦恼忧郁难过不能在一个星期当中全部扫光，这些烦恼就会像毒药一样残存在你的内心，我们说会进入你的80天中，慢慢的你就会积累成病。所以生病的人就是长期的啊难过生气想不通，他慢慢的就得胃癌啊肠癌啊，所以人家说肝肠寸断就是这个道理。所以希望你们要学会远离人间的烦恼啊，因为我们人这个情绪它有个框架，这个框架呢，这是烦恼的框架，让你烦在里边出不来。学佛的人因为懂得今天所有的不代表明天拥有，所以呢一定要懂得今天我们要消除业障消除烦恼，我们明天会过得更好。祝大家新年愉快，圣诞节愉快， Merry Christmas， 谢谢大家。